如果你是一个鼻子过敏的人，或是你出现了感冒疑似确诊的症状，或是你真的确诊了，会产生鼻塞、打喷嚏、流鼻水、喉咙痛、咳嗽的症状，我们就教你2个穴道，希望你可以让你安然度过。第一个是在我们的手肘，这条大筋的外侧，当你把手稍微微曲的时候，你会摸到一条大筋。那大筋的外侧这一点就是我们的指泽穴。那你按的时候可以1、2、3、4、5松开，1、2、3、4、5松开，以免它淤血。那第2个穴道呢，就叫做鱼际穴，在这个第1节的这个正中点，叫做我们的鱼际穴，在骨头的边边，你也可以这样子按摩。希望这2个穴道可以让你安然度过鼻子过敏、感冒或是新冠肺炎的。